防疫期间，台南市侪侪公园的游乐设施拢封闭，民众宅在家，就连家长甲小朋友嘛强要挡袂了。面对台湾人口的负成长，议员郭凤仪表示，囡仔不但是父母的宝贝，而且嘛是国家未来的资源。因此，如何提升囡仔的成长教育、甲生活环境的清净、甲安全，就真重要。对此，议员针对一寡公园的游乐设施提出探讨，包括特色公园的景色、共用式的游乐设施，以及游乐器材是毋是安全等。整个基础建设，从停车空间、从环境绿美化、维护的单位等等，其实都非常的 OK 啦。哦，包括我来的医疗室啊，或者是所谓的育婴室啊等等，非常的完整。跟议员报告哈。用一片拢空是超啊。诚如你提的，都会公园其实周边的配套措施已经都很不错了。那所以我想，在整个新建的经费上，其实会完全投入在我们的游具的设计规划里面为主了。游戏场或公园吼，上盖担心的第一无停车场嘛，第二无避凉的所在嘛，哦，所以这个都很完整。其实完成了之后，我们这个儿童台重新再打造之后，确实是一种有加成的效果了吼。这真正甲市长吼报告一下，3000万应该也无啥够，尽量会使成效出来的话，我们再多加一些经费在这上。这个跟议员报告，我们缺工缺料，但是也缺钱了，所以我们当然缺钱啦，你得要想办法啦。在现有的这个水准下，能够做得更好。议员以外县市为例，虽然无法度达到一区一特色的公园，不过议员嘛公开邀请市长来担任囡仔王，共同为台南的游乐场设施的翻转来努力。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。